Hello，大家好啊！你们听这是不是装修的有点吵？然后你们别介意啊。现在出不了门，我决定在家自己做饭，买了点食材。现在我们准备做好吃的去吧。不会真的有人以为我不会做饭吧？我只是懒得做。今天给你们大显身手一把。先起锅烧油，把这些小鸡翅给煎一下，煎到这种微微焦的就可以了。然后捞出来备用。然后再放点蒜末炒香，再放点酱油，还有盐。把这么一盘刚才准备好的鸡翅给倒里头。倒入这道菜的灵魂可乐，让它大火蒸个20分钟，再往这锅里加一点藕。这个藕因为是我自己切的，所以可能不是那么的整齐啊。哎呀，这个颜色看着有点淡呢，再倒点老抽给他们添添。哦，好像有点倒多了，给他们拌一拌，这个颜色一下就看着有食欲了，是不是？可乐鸡翅已经在旁边安排上了，然后再来做一个炒青菜，最后再做一碗菠菜蛋花汤。都出锅了这么一大桌子丰盛的菜，不过这个可乐鸡翅刚才我没注意给它做焦了，应该还能吃。找了个试毒员来帮我尝尝做的好不好吃，感觉味道怎么样？还不错，还不错。看来做的还是蛮成功的，我们饭还没好，我们已经在吃上了。米饭终于做好了，哇，可以开饭了。先来一个这大鸡腿儿，再拿这个薯子叶包上米饭一起吃。再来干一下这个菠菜蛋花汤。吃完饭把所有的碗都给洗干净了，看着光洁如花的桌面，真的是开心呀。晚上再看看动漫就可以去休息休息去了。再见，快天，拜拜。